新的交通建设除了带来便捷之外，也连带会提升观光潮。苏花改通车，不少花莲的民宿跟饭店业者都乐观看待，预估住房率有望提升20%以上。花莲县观光处也预计，每年的旅游人次会从10,000,000成长到1,300,000。不过箭头转到宜兰一看，却出现了两样情。在地居民认为，人都开始往花莲走，宜兰会变成中途的过路站，真正会停下来游客少之又少，就怕又掉入观光的寒冬。花莲火车站人来人往，列车到站，不少都是来观光的旅行团，也常听到在地民众要返乡，一票难求。不过苏花改通车后，将有不同的选择。全新客运外观曝光，取名回游号，视觉系统配色是花莲的山绿和海蓝，搭配鹅卵石图案，目前由3家业者营运，票价也出炉，全票统联和台北客运，从台北到花莲一样都是320元，首都客运则是从板桥出发352元，而现有的台铁列车票价大约是419元，民众选择更加多元。我选择这个火车，因为比较舒适，又准点，这个公路上很难说，有时候会堵车，是原因就在这。轨道运输单可靠性要比公路运输来得大得多，所以呢，我相信客运的业者也都会刚开始采用促销。客运通联地方的交通网，更需要地方政府配合才能四通八达。而目前的花莲转运站进度是整地阶段，我们会在这个花莲火车站的这个正前方大概50公尺的地方，我们规划了一个先期转运站。那先期转运站的概念，就是在我们的正式转运站还没有开始之前，它可以先呢来提供这个转运的功能。客运预计一天会有50班次往返，而火车站前还有公车、游览车会要临停，实际走一圈有相当多的违停状况，转运站的建设得加快脚步。不过是一定是不说场地就这样子啊。转运站的规模是1层楼。有13个月台，好，13个月台。那我们现在预计会进驻9家的这个客运公司，8月多、9月多就可以完工。短时间内还无法完工，就怕市区交通大打劫。建设处进行道路拓宽工程，分流车潮。进到花莲市区的外环的道路，包含这个193线，还有这个中央路，都做了相关的整理。我们可以借由外环的这个道路去疏解进到市区的车流。那这个部分呢，我们现在19K 一直到22K 目前都已经部分完工，部分正在进行当中。193线道多增加了一个转弯车道，预计尖峰时期可以缓解20%的车流。而在市区内的交通，则是对公车路线进行调整，期盼转乘顺畅。新规划的路线有5条路线，加上本来的5条，我们总共有10条市区客运的路线。几个路线里面比较特殊的是，我们花莲针对几个大饭店，我们一个饭店接驳线。观光处预估，每年的旅游人次会从10,000,000成长到1,300,000。不少饭店业者提早看到商机，像这间就斥资10亿打造，2019年5月才开幕，推出优惠活动，要来抢苏花改通车后的首波人潮。我们预估，如果这波苏花改来所带来的这个人潮，我想至少成长在5成应该会有。然后，所以我们稍微比较低价的方式。那大概我们是大概5.5折的方式来进行，希望优惠给我们的这些游客。饭店业者蓄势待发，也增加了近50个员工，做好营运措施。而民宿部分也希望通车后可以改善住宿率低迷的现况。因为一间店大概就是2到3个员工是最好轮替的方式，但是现在可能就是没有办法。那我现在大部分就我现在大概已经这几年都是只有请1个员工。当然可能因为政策的关系，那有部分的陆客已经流失很多。那你说像东南亚的客人，像韩国客人好了，我们是做不到的。花莲民宿有超过1800间，其实房间是供过于求，而国外团体游客可能只待一天或住饭店，对民宿业者帮助不大。主要客源还是要争取台湾的旅客。苏花公路那个改开了，当然会有新的客人来，一定是会增加。你说增加几成，我不能预估，但是绝对是成长的空间，绝对是有的。其实宜兰礁溪那边的客源，然后繁荣都比我们，就是他们的观光是比我们好的。
但是其实我们花莲的条件更好。那所以其实我是觉得苏花开通以后是势必会变好。苏花改通车对观光前景其实出现两样情，花莲满怀期待，宜兰担心客源流失。依目前的状况是比较不是那么的好。那客人的话，大部分以前会在这边逗留的，现在可能因为距离缩短，那可能就直接到花莲过去了。那会在这边停留的时间会大大的缩短。这里是百米社区，位在苏花改衔接口附近。当地店家认为，通车后愿意停留休息的人就变少，而如果是塞车状况，也可能造成本来想进苏澳的游客打退堂鼓。社区位置和定位都变得相当尴尬。在我们比较偏乡这个苏澳百米社区这个地方，其实要对我们这个帮助其实并不大。那唯一有帮助的地方就是它的景观桥，我们有两颗米嘛。那个米的景观桥目前是好像全国十大美的公路，我们是排在第四名。社区未来得转型找出路，也认为当地政府应该要把资源整合，做出大规模的旅游计划，不让观光发展天平倾斜，尽量去照顾到每一个地方的需要。